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虐恋加权谋，宁安如梦，白鹿张凌赫疯批拉扯，磕到停不下来。在国产古装剧扎堆的当下，宁安如梦凭借其精致的叙事结构、极致的情感张力以及令人上头的疯批拉扯式爱情，迅速在同档期作品中脱颖而出。由白鹿与张凌赫主演，这部改编自热门小说《昆宁》的古装权谋剧，堪称将重生、复仇、禁忌、权谋、虐恋五大要素融合的炉火纯青的典范。剧情一开篇便牢牢抓住观众神经。剧中，白鹿饰演的江雪宁，前世身为权谋高手，一步步谋得皇后之位，最终却在宫变中被逼自尽，心血付诸东流，身边亲友无一幸免。他眼睁睁看着爱人背叛，亲人离世，曾经的傲骨终被命运碾碎。重生之后，他是要改写命运，救燕家于危难，保张遮与游芳吟平安无恙，更想解救即将和亲赴死的长公主沈芷依。他不再妄图登顶权力巅峰，只愿众人皆安。然而，命运总是充满讽刺，在逃避权势的过程中，他反而再次陷入权谋漩涡，成为太子少师谢薇的学生，卷入宫廷势力的暗战。张凌赫饰演的谢薇，是剧中最具魅力的疯批美强惨。她本是定国公府世子薛定妃，年幼时被平南王挟持，受尽折磨后罹患离魂症，一路挣扎至权力顶峰，只为查明真相，洗清冤屈。她外表清冷疏离，内心却汹涌着炽烈情感。江雪宁的出现，打破了她心中多年的孤寂与冷漠，也唤醒了她对情感的真实渴望。两人的初见可谓针锋相对，书院之中，一场智慧与气场的较量悄然拉开帷幕。谢薇嘴角一抹若有若无的冷笑，是戒备，更是探究；江雪宁眼中不屈于警惕，是对命运的抗争，也是对未知的好奇。他们的关系在一次次交锋中发生微妙变化，从互不信任到彼此依赖，从试探敌意到情愫暗生。剧中最令人动容的瞬间之一，是谢薇在朝堂风波中为江雪宁挡下一剑，那一刻冰封的情感终于融化，一句我不许你出事，胜过千言万语。而随着燕林血关里危机的出现，两人真正开始并肩作战。面对权臣之子命悬一线的局面，江雪宁与谢薇合谋布局，智斗朝堂，反败为胜。在成功保下燕家后，两人对视的片段中，信任、默契与深情在无言之间流转，张力十足。这种不动声色却极具爆发力的情感表达，成为宁安如梦最具辨识度的情感呈现方式。与此同时，江雪宁与张遮之间的羁绊也令人唏嘘。两人曾在生死边缘共患难，江雪宁为救张遮身中数箭，血染衣衫，张遮泪眼婆娑地将她抱在怀中。然而，即便有这样的动人过往，最终仍因张遮母亲的死亡和立场的差异，被命运强行拉远，错失良缘。这段感情充满遗憾与无奈，既是情深缘浅的悲歌，也是剧中对宿命感最真实的描绘。而沈芷依这位长公主，同样是不可忽视的亮点。她为国家和民族毅然选择和亲，一步步走向牺牲。而江雪宁与谢薇则为挽救她，踏上北上征伐大越之路。在那片冰天雪地的边境线上，血与血交织，情与义碰撞。谢薇再次为江雪宁挡箭而伤，她泪眼婆娑地守在她身边，一句别再为我拼命，道尽爱意与痛楚。这种情感在生死瞬间凝练得最为深刻，令无数观众破防。除了主线恋情，宁安如梦在配角刻画上同样用心。燕林这个角色堪称纯爱战神，对江雪宁一往情深，从少年时的炽热追逐，到成年后的默默守护，他始终将她的安危置于首位。他说：“
只要你好，怎样都好。这不仅是他的情话，更是他隐忍的底线。沈芷衣因容貌受伤自卑，江雪宁用真心化解她的心结，二人之间的闺蜜情也弥足珍贵。此外，薛淑、尤芳银等女性角色不再是工具人，而是具备独立思想、情感与成长的完整个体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宁安如梦在服化道上的表现极为惊艳，每一套服饰都经过精心设计。从江雪宁在书院穿的素衣，到她在宫廷中的华服，再到北境战场上的斗篷，皆与角色心境呼应，既美观又富有情绪表达。谢薇的黑衣造型更是成为疯批典范的视觉符号，她的冷峻与深情通过造型得到强化。剧中布景同样精良，无论是金碧辉煌的皇宫、银装素裹的边关，还是曲径通幽的书院，都呈现出极强的视觉美感，为剧情增添丰富质感。而在权谋主线推进中，宁安如梦亦展示出强大的叙事力。从平南王旧案到朝中权斗，从背后的离魂症之谜到谢薇身世的翻转，每一次剧情推进都伴随着人物命运的巨大转折。江雪宁与谢薇在调查过程中揭开的不仅是历史真相，更是人心深处的隐痛。在夜深人静时，谢薇因童年创伤而被噩梦惊醒，江雪宁不言一语地轻抱着她，用温柔化解她的恐惧。正是这种你伤我护、你冷我暖的情感动态，让这对疯批 CP 在观众心中立下了无可替代的地位。最终，历经千难万险，两人拨开迷雾，揭开真相。谢薇不再孤独，江雪宁也真正放下前世的执念。他们选择彼此，选择爱与和解。剧中画面中，两人相拥而泣，既是对过往苦难的释怀，也是对未来的承诺。观众在这一刻几乎与角色同频共振，眼泪止不住地流下。这是古装虐恋剧真正的魅力所在。综上所述，《宁安如梦》不仅是一部情节紧凑、人物立体的优秀古装剧，更是一场视觉与情感的双重盛宴。它讲述的是命运的抗争，是爱的救赎，是人在权谋漩涡中仍保出心的勇敢与坚韧。对于喜爱古装虐恋、疯批感情线、复杂群像与深度权谋的观众来说，这部剧无疑是一份诚意满满的答卷。所以，若你还没入坑《宁安如梦》，现在还来得及。而一旦开始，你很可能就会像无数观众一样，一刻上头，无法自拔。